Good morning， 又是崭新的一天。昨天是购物行程，今天来到第三天观光行程。我们决定要开车开到非常远的地方。冲绳也是蛮大的，我刚刚查一下，开到那边好像要2个小时。台北都到台中了，水族馆是我一查到就觉得我一定要去的地方。OK， 我们开了一个半小时到啦。刚才一路上风景我觉得很酷耶，因为我们从南边来嘛，南边我觉得比较像那种美国的风情，然后越开越北边就比较有日本的感觉，越来越日本。那我们这次是自由行嘛，所以我们这次有特别先在 Klook 上面买票，买了这个，我们这次买的是一个套票，它是除了这个海洋馆之外，它还可以去其他4个景点，应该是说它有13个景点，你还可以再另外选4个景点，都可以用这个票进去。网路上推荐非常的划算，所以我们最后选择这个券。哇塞！刚才看到一个超大的，那什么鱼啊？金鱼吧？是金鱼吗？不是吧？它是那个《海底总动员》第二集那个 Destiny 啊。哦，对对，很温驯的那一只。对。糟糕，宝宝叫不出来。它是金鱼，我记得它是金鱼。外面它还有什么沙滩啊？然后还有其他的博物馆什么的，超级大的。我们刚才还花了100块去坐那个游园车。稍微把这一整区绕一下，这边真的很大，你走不完。对呀，这边很大，风景也很漂亮。开车旅行就是可以寻找一些比较不一样的美食。我们刚才没有做功课，想说路上我们经过什么好吃的店，我们就停下来看一下。然后我们经过一间叫做上间食堂，我刚才有稍微查一下 Google 的评价，好像还不错，所以我们就决定来吃这家。它上面写药膳啊，但我不确定日本的药膳是什么，是跟台湾的一样吗？我不确定，所以我们就没关系，我们就吃吃看，这样也很好玩。里面好香哦，都是那个木头的香味。他们的所有家具都是用木头的，包含外面的鞋柜，还有里面的桌子、椅子，全部都是用木头的，所以里面超级香的，都是那个很清新的木头的香味，非常好。一阵子不知道为什么我超想吃木头啊！我们今天是礼拜五，他中午他只有一个人，他菜单有很多料理，但是只有一个可以点，因为他只有一个人，怕忙不过来，所以我们全部都点一样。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，他们定时每一个人都可以再点一个茶，那因为他是药膳嘛，所以药膳的话跟你讲说每一种茶是可以有对你不同的帮助。朱山点的是可以帮助皮肤的，然后我点了一个是元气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很可爱的，看他们的杯子。它杯子是这个，你以为它是青苹果汁对不对？其实它不是哦，它就是水，它只是因为里面的杯子的关系。是蝶豆花。蝶豆花是什么？然后苏珊是蓝色，红色也很可爱，看，好像在喝鸡尾酒一样。好的，我们餐点来了，就是一个非常日式的一个定时的一个套餐，然后主餐它今天只让我们点这个，它是
烤的鸡排，刚才有看到它现烤的，还有一个这个当地的海藻，然后这边这个应该是蒟蒻吧，这碗汤是什么汤嘞？哎，海瓜子味噌汤哎，不是蛤蜊哎，它是海瓜子哎，汤比较特别。我的汤一样是海瓜子海带汤，但是我没有壳哦，应该是老板看我抱小孩吃饭不方便，所以很贴心，直接帮我去壳。刚才吃完一个定食之后，他还附了一个这个饭后甜点的部分啊，他说这两块是番茄哦，你会觉得说它很像蒟蒻，不然就是西瓜，因为一片，然后摊摊软软的，帮大家试试看。哦，对，是番茄，它不是蒟蒻，不是蒟蒻。苏珊说这个口感很难讲，我也觉得一吃下去就知道很明显的番茄，但是它把它用得很松，它里面非常的松，特别哦。它旁边还附了一个小小的这个黄黄的，应该是荆棘吧。哦。好酸哦，超酸的，嗯，配这个刚好，把它大口吃一下。这种随性的旅行就是可以遇到一些小惊奇，这间餐厅很棒，吃饱饱，我们现在要来去走走运动一下。超级美的，那我们一张已经用在刚才的那个水族馆了，还有四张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继续来用这个票券，我们要进去灯塔咯。我们刚才有发现，我们现在来到这两个景点就已经值回票价了，看看是不是很好用。是谁在驾驶，你们看得到吗？这里面有说到非常非常的好玩，这边就是大概看个海景，然后风景非常的漂亮。如果你是想要来这边增广见闻的话，我觉得这边很漂亮，这边可以抓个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来。听着，我们从最北回到最南，来到这边吃第一天没有吃到的牛排店，这家 Jake Steakhouse 果然生意非常好，现在要等30分钟。除了观光客之外，其实日本当地人也蛮多的，我不确定是 Okinawa 人还是从日本来 Okinawa 玩的日本旅客，发现日本人很多。这里很像以前台湾的旧式牛排馆，这三分熟，这七分熟，看起来差很多，七分熟就很明显的表面上比较焦一点，然后三分熟上面真的就是只有一点点烤过而已。哦，看起来很深耶，我从来没点过三分熟，我敢吃吗？好好吃哦，真的吃不出三分熟，而且真的好好吃，三分熟刚刚好，真的。 OK， 我们又回来到温暖的民宿啦，结束了充实的一天，那明天呢，冲绳的充实旅行会继续哦。啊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还有分享我们的影片哦。那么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